谢谢我们喜文钟会长，还有高中庆平理事长，还有我们校长，以及郭昭言议员、吴志刚议员、我们邱同部，以及现场所有我们今天前来庆祝祖父母节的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是个特别的日子，其实我感触很深，现场有非常多祖父母、阿公阿嬷、爷爷奶奶，但是看起来都非常年轻耶，应该都是少年阿公阿嬷哈，那带着小朋友、孙子孙女一起来参与活动，外面的园游会也非常热闹。我自己两个小朋友年纪都很小，一个小学六年级，第二个1岁1个月，所以每一次都需要靠我爸爸妈妈或岳父岳母帮忙带，特别在这段期间，所以我非常感谢，真的我父母或岳父岳母，身为阿公阿爸的这种照顾孙子的感情哦，让我们可以无后顾之忧，不管在工作上，在服务民众上面，可以全力打拼。所以大家给自己掌声的鼓励好不好？因为有各位阿公阿嬷，我们每一个家庭才能够如此的和谐，能够不断的成长繁荣。那同时未来台北市对于我们长辈的照顾应该要更加的周延，所以未来如果当选台北市长，第一我会恢复发放重阳敬老金，而且绝对不会缩水，这是对于长辈最基本的尊重。同时台北市的相关财政非常健全，一年1700多亿的预算，我们议员都非常清楚，所以除了恢复发放敬老金，也绝对不影响现有对于长辈相关服务政策的推动，而且会更加的优化。第二，现在台北市的运动中心我要升级为2.0全世代的运动中心，也就是除了扩大我们儿童体适能的相关设备，对于长辈延缓失能的一体设备也要再增加，才能照顾我们长辈以及孩子的健康，好不好？第三，关也会积极的来成立台北市橘世代逐梦团队。大家知道什么是橘世代吗？橘世代就是50岁以上、60岁、70多岁，是一群非常有活力。称为橘，是因为像秋天枫叶转红，代表着灿烂光明。所以未来对于橘世代的伙伴，我们透过跟企业的合作，协助大家参与社区营造、公共服务，然后可以继续为自己人生的下一阶段好好的规划。所以未来我会透过这3个政策来照顾好我们台北市所有的长辈，照顾所有的祖父母、所有的阿公阿嬷，安尼好不好？